首歌曲呢，我想为您安排这一首歌，是一首我看了一下这个这一首歌曲呢是旧上海的一首歌曲，那这应该是40年的一首歌，但是有很多的歌手都之后都有翻唱，好像费玉清啊这些。那接着我就为您带来这首歌曲，叫做《忆良人》，送给您。谢谢 Nancy 分享、按赞，谢谢。谢谢，忆良人送给您，谢谢。